他是花大把秋钱的秋风者一样，他是花大把钱呢，把这个相思行呢把他捧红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呢在淘宝、在抖音呢，大概投了200万人民币，相当于800多万台币，880万台币哦，把他捧起来，甚至呢。把他家里面给他的一家公司卖掉的钱呢，就是来投资他，然后呢，让他整个能够在淘宝、在抖音上面呢，能够大红特红。重点是他这个原本的男朋友，他本身也不差，他也是一名 CEO。对，那只是没想到说，他就是女网红的家人跟他自己。太想要钱了，所以才会去认识，想要去嫁给那个富二代，你知道吗？没有错。其实我觉得这个精神是非常的劣迹啊，非常为全家人去骗一个男子，哎，对。为什么？因为其实呢，向家的父母啊，向家弟弟啊，这些呢，都是在联合起来一起骗这个就是 CEO， 这个张科峰这个人，他呢就是等于说，全家瞒着就算了，而且呢，就算是。平常他呢跟就是相思行交往的时候呢，他不是只有养相思行而已，对，他养他全家，哇，家里面缺钱给掏，是家里面缺什么给买，是，哇，他真的是爱屋及乌。我们女孩结果呢，真的这个张科峰呢，他真的就是爱的跟他参戏。好，现在事情通天了，好，事情爆发了，整个网民围剿了，大家开始骂了，开始真的已经是算是整个名声臭到不行的时候，哎呦，张科峰居然。他开直播，讲什么？帮他这个女朋友求情，就缓颊，大家不要再骂他了，他是心甘情愿为他做的。天哪，哇，他已经人财两失了，已经算是人财两失，被骗成这样。他最后还心软帮忙，表示什么？表示这个张科峰他心地真的是非常善良。为什么？因为之前在交往前哦，在交往前呢，其实呢，相思行他呢就被爆出什么？他爆出曾经呢就是有。多次出轨记录，而且呢，还有就是跟其他男生交往的时候呢，也不小心怀孕。于是呢，张科峰他还分了2次转了100万人民币呢，给他安他的心，叫他就当结婚基金。等于说呢，他呢也不在乎他过往的这些情史，也告诉他是以结婚为前提，大家来交往，甚至呢也为了让他安心，因为他本身财力也不错，那就也转了200万人民币。分2次，一次转100万呢，让他说啊，我们来结婚，哇，这个其实能够做到这样子，已经算是很不容易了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到底这相思行到底是有多水啦？水干那哦，真的爱那叫参戏哦，对不？结果大家看，哎哇，这个画面真的，那是蛮漂亮，对不对？蛮美的。好，大家就是不要忘记，有一种东西叫美图啊、美肌啦，甚至有这个整形啊、滤镜啊。它真正来讲，而且传出说他有整容过，他整容前的照片呢，其实呢就是一个还好啦，但整容完之后，就这样开了滤镜之后开外挂，当然啦，就是可以变得很漂亮。但是我觉得呢，就是再怎么漂亮哈，心地不好，是没错，真的就不行。心地要漂亮，心地要漂亮的。为什么？像还有很多这种，其实呢，算是时间管理大师级或者鱼池管理大师级的这些网红呢，也蛮多的啦。像这个大陆有个网红叫誓言，誓言呢，他也是一个非常厉害的，他算是一个高级玩家。时间管理大师，跟渔场管理大师，怎么说呢？他可以同时交往很多男朋友，而且他可以管理的非常好。怎么样的管理法？互相编好号，排好队，大家不要乱，一个一个来。各位都是表兄弟，都是表兄弟团。你这些养狗是不是还要编号放哪里这样？他可以呢，他最高纪录有一次呢，把4个男朋友约到同一个旅馆。饭店，然后4个房间通同时开好不同的房间，然后他就设好闹钟，就一站巡回的绕军，厉害了吧？太夸张了啦！真的，我觉得我看到这个时候，真的我觉得有这可能，非常厉害的职业 pro。但我不得不佩服他，如果这样办得到的话，真的是蛮强的。对啊，有一次他4个男朋友安排在同一个酒店，然后专门定了闹钟，一个一个去见面。那这几个兄弟呢，到现在还蒙在鼓里。对。后来她闺蜜呢，就是告诉闺蜜的穿帮。那她呢还解说呢，这几个男生呢都是她的表哥来看她。哇，这表哥也太多了。真的是表兄弟这一回，真的是太厉害了哦。
所以呢，这个就是算是说非常非常的厉害哦。所以基本上呢，我很多时候我这么觉得啦，你的男生呢。就被当工具人，被随传随到了。不是，他这样很累，跟你讲话聊到一半，然后半个小时累，不好意思，然后再跑另外一通，然后再过来，哎，今天怎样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再过来，你什么啊？你这是公台转台啊，公台转，是不是感觉这样子啊？他那个应该时间到，就说他有什么事情就飘走。哦，所以是，他应该是叫每一个男朋友都叫宝贝。应该是不会是出错，对，反正呢，我总觉得呢，就是这样子的，就是玩弄这些人感情蛮惨的，是。然后呢，这些人其实有些时候呢，就会被这些女生或男生呢当做什么？当做予取予求对象。他跟你交往呢是这样的情况，一定他图了什么？是，也许他图你的色，或他图你的财，或图你的社会关系，或图你呢能够给他什么样事业的帮助。总之必有所图。那我怎么知道我有没有可能变成工具人？有什么样的指标可以让我参考一下？当然，所以呢，大家网络上面也整理了所谓的工具人等级或工具人指数，或工具人灯号。第一个最初级的工具人呢，叫做什么？他就是外套手。就是帮忙拿外套，就是大家出去呢你帮我拿外套，帮我拿衣服，男佣就是跟玛利亚那种感觉一样。OK， 就是出去来帮我拿外套，帮我拿包包，帮我拿东西。好，这种呢是工具人，这是最初阶的。这种你拿到死的，可能都人家手都牵不到。哦，对。另外一个就是你有点小技能，你有点就是小功用，就叫做什么相手啊？什么叫相手？相机手或相手。帮忙拍照的，帮忙拍照 ，OK， 就你能够帮忙拍照，表示你的技术呢还有一点可以让我觉得可以用得到的，所以你可以帮我拍照啦。而且这样有机会可以摸到小手，就手机给你，帮我拍一下照片嘛，趁机摸一下，直播一下，帮我直播一下，会拿到，可能会摸到小手。OK， 好，那如果呢再进阶一点，表示呢可能大家关系不错，好苦哦，叫宵夜手。什么叫宵夜手？就帮忙送宵夜。OK， 好，送宵夜。帮忙呢就是温馨接送情，送宵夜这种的。表示我们的关系更进一层，因为那么晚他还愿意见你，把你叫来，表示呢你们可能有点机会。那当然呢，分为几种类型，就是有几种灯号了。这种最初阶灯号叫随传随到男，随传随到 ，OK， 这叫熊抠嘞，真的是，人家随传随到。对，比如说我今天唱歌唱一唱，完了回家没有那个电车了，抠来接我，或者是我今天要干嘛，抠就来。这种呢就是随传随到。第二个是什么？垃圾桶。什么叫垃圾桶？就是当有心事 ，OK， 每次只要跟男朋友或女朋友分手的时候，找人要吐苦水 ，OK， 或是呢跟家里吵架要吐苦水，就来找你了。那这种呢，通常会被发好人卡。OK， 好，那第三种呢？第三种就是代步工具，得做司机。通常这种的利用价值高一点，它不是有摩托车，不就有汽车。通常有汽车比较抢手，有摩托车次之。铁包皮啊，谁要做？U-Bike 拜拜。U-Bike 的话，谢谢再联络。 OK， 好，来。这个呢？哆啦 A 梦男什么意思？什么哆啦 A 梦男就是百宝箱，是就有求必应百宝箱。来，我今天呢，我缺了人家来帮我修 notebook， 是来帮我重灌。缺什么还什么就有，家里爆水管来修理。那最后一个呢，如果你没有技术，你不能帮忙修理，你没有时间，我要给你0857。什么意思？0857，有钱买就来，什么？叫他来买单，这种就厉害。